猫咪是一种非常懒散的动物，它们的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。平均来说，一只成年猫咪每天可以睡觉12到16小时。它们喜欢睡在舒适的地方，如沙发床或被子上。同时，猫咪也是多阶段睡眠者，它们会在睡觉的过程中不断地醒来和再次入睡。这是因为猫咪是猎食型动物，它们需要随时保持警惕，以便在需要的时候快速反应。因此，猫咪的睡眠模式是一种平衡充足睡眠和保持警惕的方式。猫猫都订阅了，你呢？